中午我们独家的焦点新闻是，很多的病患不是在等待器官捐赠或是移植吗？今天网络上面竟然出现哦，赠送心脏哦，这是有人留言说不用钱可以送你爱心，是真的一颗心脏要赠送哎，这么的惊悚，是真的还是恶作剧？心脏哎，哪里可以像一般的礼物一样说送就送的？如果是真的话，恐怕也犯法吧。知名讨论板上竟然出现了赠送人体心脏的恐怖贴文，标题清楚写道，要送的是一颗30岁的成人心脏，不开玩笑，不是器官买卖，甚至说期待早日送出，有缘见面。违法？怎么说？我就觉得是不可能的事啊。把人体心脏当成了一般物品，说送就送，甚至还限定受赠者资格，排第一顺位的是还没领略世界美好之处的小朋友，再来则是正在努力认真拼搏的年轻人，最后则是慈祥可爱的年长者。只要是需要心脏救命，一封站内信真的就能成为换心人选了吗？要捐赠的，捐赠了以后经过医院或是我们卫生署卫福部去安排吧，不是说可以赠就可以赠吧。吓人的赠送心脏贴文被网友嘘翻了，直呼来源不明的心脏真的有人敢受赠吗？面对疑问，泼出赠送文的网友反呛，法律问题、人道问题、健康问题他都考虑过了，但严谨的器捐这位网友就是不照着正常管道进行，难免让人怀疑这该不会是器官买卖吧。其中还有网友写道，希望这位贴文网友能留下电话，将会请主治医师与他联络。但其实这样的赠送文可能违反人体器官移植条例以及民法，毕竟心脏可不是说送就送得成的东西。记者林建章行高雄报道。